那我们现在看到这一组 Brembo 日野的万力活塞，车主今天一台 RAV4 来整理它的前列后视卡钳。那这套前列后视卡钳，我们已经帮车主改上车，已经是使用2年了，已经使用2年了。那今天回来整理，什么问题都没有，就纯粹就是做个保养就可以了。那内活塞部分，我们一样做过抛光处理，那之前就已经换过了白铁的卸螺丝，是也没有问题。然后防尘套可以放在。也没有什么变形，然后都有色标，这原装内油封，内油封可以看到内视角也都没有什么变形。车主使用了2年都没有什么问题。正品卡钳就是这样子很耐用，它不太会有奇奇怪怪的问题。因为正品新品一手用开始用就比较不会有问题。那有些买到中古卡钳再来翻新再来使用的时候的状况下，常常会遇到说卡钳在整理的时候遇到防尘套破损。或内油封的变质、内视角的变质、变形都会遇到。来，我们接着继续看这台 RAV4 的后卡钳。当时我们帮它配的是阿法罗密欧，可以看到这阿法罗密欧的标志，阿法罗密欧的 F50卡钳。那这活塞是42的，我们把它搭配在后面，所以车主刹车起来了。后刹车的拉扯力道很明显就会，舒服，只能这样说。一样，内活塞我们做过抛光处理，白铁卸螺丝，油封防尘套一样，使用2年的没有什么问题，都没有什么问题，我可以放大看都没什么问题。对，因为新品用起来就是好用，问题少。那等一下我们就将卡钳组装起来，并做个测试。那我们现在看到这是阿法罗密欧的 F50卡钳，那我们一样分解整理完成。那我们做一下作动测试，加压，加压后4颗活塞快速弹出，手轻压，内活塞就给压回。我们测试下一颗，来加压。一样，加压后4颗活塞快速弹出，手指轻压，内活塞轻松压回。Brembo 阿法罗密欧 F50 4活塞。那我们现在看到这是电刹卡钳，车主这个电刹是 JBT 的。JBT 出厂的电刹卡钳，那今天来整理前列后视卡钳，车主是连电刹都请我们拆下来做分解整理。那我可以看到这是里面的内活塞，它的滑动插销，这是电子转轴，这也没有什么样的问题。等一下我们就使用专用油将整个电刹卡钳组装起来。